苏妍希，西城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出来散散心。我之前做了太多对不起你跟锦溪的事情，我自己都不能原谅我自己，所以我决定出来走走。事情已经过去了，既然你自己也能想明白，那就最好。我们不会放在心上。谢谢你，魏夫。你这次到新加坡来，出差。祝你在新加坡玩得开心。魏夫，这么巧，我也住这层。许成，再见了。